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镜子。昨天做了梦买猫，今天来做一只暹罗猫。暹罗猫原产于暹罗，也就是泰国，所以叫暹罗猫。开始我们的教程吧。白色圆球用细节棒压出眼窝和鼻子、嘴巴的轮廓。有的宝宝觉得这一步不太会，大家也可以参考一下蓝猫或者橘猫的做法哦。压出嘴巴。暹罗猫脸部的颜色很特别。我们需要用到色粉，先用棕色打底，再用黑色叠加中间较小的区域，再用酒精棉片把周围擦干净，加上黑色的小鼻子，眼睛要用到浅蓝色和玻璃眼珠。耳朵也是一样，需要用色粉刷一下。那么头部就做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来做身体。身体按视频的方法用细节棒压一下，连接头部，加上前肢。前肢有一只是抬起来的。关节部分压一下折痕，比较好固定。之后在脖子部分加一块白色的小围脖过渡下。再加上后肢，加上尾巴，再刷色粉。白色部分有多余的粉，也需要清理一下。最后剪刷子加胡子，那么暹罗猫就做好了。你们学会了吗？快试试吧！期待你们的点赞、评论、投币、收藏加关注哦！谢谢大家。